大家好，今天分享的是新手如何购买兰花。现在立秋了，温度在慢慢的开始下降，也是买兰花的好时机。那新手买兰花，首先要考虑的是自己的种植环境、种植空间的大小，还有考虑自己的经验是否足够和有没有时间照顾兰花。关于环境，要考虑的就是光照、通风、温度、湿度。关于空间，也就是说空间的大小，如果空间大，你可以买稍微多一点的兰花；如果空间小的，就少买一点兰花，或者选择迷你品种的。如果经验不够的，那就买一些比较便宜又比较好种的兰花，慢慢学。慢慢累计经验。关于时间，就是买了兰花要有足够的时间去打理和照顾它。如果你又比较喜欢兰花，而又没有多少时间照顾它，那就少买一点点。环境、空间、时间一定要考虑的。经验不足，可以慢慢的学，慢慢的累计经验。有了以上的心理准备。我们就开始去选购兰花。首先来说品种的选择，雪种兰花选择容易种又不贵的品种，照顾起来事半功倍，还可以增加信心。新手买兰花的时候，最主要是注重自己喜欢的花型、花色，不要盲目的去跟风。在没有经验的情况下跟风，有可能会导致你破产。当你累积一定的经验，就可以开始挑战自己，可以选购一些小贵而又稍微难种的品种，挑战自己也是一种乐趣。具体选购的时候，我们要看它的球茎，健康、强壮，没有黑斑黑点，没有被虫咬，没有腐烂。叶片鲜绿光亮，叶片的数量5到7片为佳，叶片上没有病虫害。如果是有花朵的话，花朵和花苞尽量的都没有削过的，没有卸掉的。关于根部，容器以外的根要是灰白色的，容器里面的根要是青绿色的。没有黑色的，没有烂掉的，轻轻按压外面的容器，感觉它是硬硬的，那种就是健康的根。那这个容器外面的根又干又空心，那这就是不健康的根了。另外，这个里面的根这边几乎都看不到，转过来这边有几条根，但是里面还有一些黑掉、烂掉的根。所以根是这种情况，就别买了。这个花朵你看很新鲜，这一批货都是这个样子，花苞也还在，那就可以买了。反而这种你看花也开始在谢，花苞也开始在黄，并且花苞也不齐全，这些还是就别买了。另外这种叶子中间黄的也不要买了。还有这一种花很香。花量也多，但是你看它的叶子，这些都是不能买的。多漂亮的花，多喜欢，也千万不要把它带回家哟。到时候这棵兰花养不活，还会传染给家里的其他植物。接下来我们说说把兰花买回家的处理。买回家以后，我们首先要把它的这个胶套去掉。因为胶套紧紧地包裹着它的水苔和根，密不透风。拆完胶套，如果它的水苔比较新鲜的话，我们暂时不拆它的枝料，我们让它适应家里的环境，或者是欣赏完花花再拆枝料。但是，如果你打开它的胶套，发觉里面的水苔已经酸化或者已经发霉。有时会闻到一阵霉臭的味道，发霉的味道，那就赶紧拆水苔吧。如果你是在买的时候，你就见到它的质量很差的话，
要么就别买，要么买回家第一时间就要拆直料。拆完直料以后，我们可以把兰花先进行拌水培，在拌水培当中，如果它的根有什么不妥，我们可以马上处理，比较方便，不会来回的折腾它，不会再跟它造成伤害。等它的根稳定了或者开始长了，我们想怎么种就怎么种。关于水培之前有讲过，我会把链接放在影片下方。关于修剪根部，我之前也讲过，也是分享给新手朋友的，我也把链接放在影片下面。关于兰花小苗，我建议兰花新手还是先别买，因为小苗比较脆弱，需要细心的呵护。另外，小苗养到开花需要一定的时间，如果不成功的话，你会失去信心。等你有了一定的经验，你再开始买成苗，然后再买小苗吧。好吧，今天的影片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